一，如果不是真心，就别对我太好，免得我以身相许你又不要。最难过的不是不曾遇见，而是遇见了，也得到了，又匆忙的失去，然后在心底留了一道疤。他让你什么时候疼就什么时候疼，你连反抗的权利都没有。二，他跟你不合适，就像30几码的鞋遇上42号的脚一样不合适，不怪鞋也不怪脚。三，有人说如果你很想要一样东西就放他走，如果他回来找你，那么他永远都是你的。四，难过的时候有千言万语，最后到嘴边都变成了没事。五，多年以后你的骄傲会被时间打倒，也许你也会想起我有多好，可我不会等你到老。六，表面相互嫌弃，心中不离不弃，所谓真爱大抵如此。七，还喜欢还在意，但不再渴望和你在一起。八，每次经历离别听到最多的安慰就是没关系，前面还有更好的，可我知道你怕的不是遇不到，而是忘不了。九，愿你是先离开的那个人，背负所有骂名愉快生活，而不是在深夜痛哭辗转反侧茶饭不思，做一个痛苦的好人。神，你没错，我也没错，我们遇见是个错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